给我们兰屿气象站带来了破坏性而且是创纪录的强阵风，达到每秒95.2公尺的强阵风，是17级以上强阵风。它在通过兰屿以后，就开始向西南的方向移动，甚至凌晨到现在都呈现滞留打转的现象。它目前的位置已经来到了鹅銮鼻东南东方大概10公里的海面上。它的强度稍微减弱一些了，中心强度稍微减弱一些，但是整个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250公里。我们目前预估它未来路径在上午的时候会从恒春半岛，甚至掠过南方的近海向西移动。台风它在接近我们的时候受到地形影响，或是在它通过我们的时候，它结构受到地形影响重整，这些都可能影响到台风它的路径会出现不规则运动的现象。这部分在目前的现今科技还是很难在事先精准掌握到，而必须要靠实际的观测去辅佐。这部分我们在持续的观察中。那目前我们所发布的海上和陆上警报区域依旧哦，海上警报区域就是台湾东北部海面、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；陆上警报区域是宜兰以南的地区、南投、新竹以南地区以及澎湖。我们还是来看一看小犬台风。中度台风小犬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目前台风眼其实就在我们东南端的近海，它过去呈现滞留打转的现象，周围其实有一圈这很深红色，甚至很深红色这一圈就是台风眼周围的台风眼墙，它是很旺盛强烈的对流云系所组成，它所经过的地方容易有强风、豪雨甚至巨浪的现象。昨天也就是这样的结构经过兰屿站造成那样子的风力，而在昨天晚上随着它经过，我们有针对兰屿、绿岛、台东部分地区以及屏东部分地区发布台风强风告警警示。不过也提醒大家哦，在台风眼非常靠近的过程中，在通过的这地方，在今天仍然可能有14级以上的强阵风。至于在整个的风力观测，从昨晚到现在，最强的阵风大家知道出现在兰屿，绿岛也有15级的强阵风，恒春14级，澎湖东极12级，在台东、台南甚至桃园新屋也有11级的强阵风，整个西部沿海地区有9到10级的强阵风。这样子的风力状况，在今天白天呢，随着台风中心逐渐向西移动的过程中，其实大部分地区依旧维持这样的强阵风，可是台南以南的地区还有马祖风力还会再增强，平均风会增强到6到7级，最大阵风会增强到9到10级，这是今天上午的现象。而中午以后，大部分地区的风力其实都是会持续的。好，当然喽，随着台风向西移动，台东、恒春以及绿岛、兰屿的风开始渐渐的减弱一些。那到今天晚上到深夜这段时间，台东、恒春、绿岛、兰屿的风再减弱一些，那其他有些沿海的风也会再稍微再减弱一些。在这样的风力预测方面，气象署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提醒大家，在桃园以南地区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、基隆北海岸以及东部沿海地区，依旧会有9到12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在西部沿海的内陆地区或其他各沿海地区，也会有比较强的阵风。这部分提醒大家多留意。至于在海面上的风浪已经明显的都增强很多了，在东南部海面已经有6到7米的浪高，其他各海面也有4到5米的浪高。预估这样子的浪高现象在今天会持续，尤其是台风中心可能经过的地方，还都会有6米到7米左右的浪高。那长浪的情形虽然目前可能因为被风浪所掩盖住，并不明显，但是明天随着台风逐渐向西移动，台湾各沿海以及澎湖、金门、马祖还是有长浪情况。再来，我们来看看降雨哦，一样回到雷达回波。小犬台风带来的环流一波波的云系移进。清晨到现在为止，比较多的降雨是在恒春，还有出现每小时50毫米左右的降雨。再来就是新北市、台北市的山区以及东半部地区的降雨量，大概普遍出现每小时20毫米的降雨。这样的降雨在今天持续，在北部、东北部，今天甚至东半部以及恒春半岛的降雨持续。这是今天早上8点到今晚8点，今晚8点到明天早上8点，明天早上8点到明天晚上8点。在今天情况之下，北部东半部恒春和
像屏东，它的雨都会持续。那甚至我们可以看到南部的雨渐渐的开始会下起来。那就以今天的降雨来说，气象署发布豪雨特报，提醒大家，今天在新北市、台北市整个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、屏东，另外高雄山区、台中山区、桃园山区会下局部性的豪雨，其中在花东地区、恒春半岛、台北市的山区以及屏东山区可能出现局部性的豪雨。这样的降雨情形，其实在明天台风稍微离开的时候，降雨形态还是非常的类似。明天各地一样会断续下雨，尤其在基隆北海岸、东半部地区、南部地区，还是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那如果台风离开的比较慢，那个雨还会再多一些。那就以各地降雨停止的情况，我们目前看起来，北部、东北部甚至东部地区在明天下午以后雨会渐渐停，但是东南部的降雨可能明天晚上以后停止，南部也是类似这样的时间状况。而最后，这样的降雨和风力都提醒以后，我们就提醒大家，台风正在影响我们，海面风力强劲，而且大部分地区都被暴风圈所笼罩，各地区有不同程度的风和雨的现象，尤其在台风中心要通过的地方，容易有强风、豪雨以及巨浪状况，这部分提醒大家多留意。另外，因为台风暴潮的关系，所以台风中心经过的地方，在低洼地区也可能会有海水倒灌或积淹水的危险。最后，之前的台风是在昨天的降雨，给花东的山区甚至南部山区已经带来明显降雨及过去有些灾情，有些地方已经非常的脆弱。在今天雨还会持续下的情况之下，这些地方可能会有落石、坍方、土石流的危险，提醒大家也最好不要前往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吃了2-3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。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